我叫浪头，我是妍妍。自由高照，我是秋子。天马行空，我是露露。好，今天来到了5月19号星期四的早晨。不知早晨大家吃过早餐没有啊？一天一日走啊，一日开始在于晨嘛，不是？有就让自己有点活力，咬点东西，看让自己清醒一些。对，吃了。很羡慕你们，我没吃早餐呢。然后，但是如果我没吃早餐，我是不是，有一些食物可以吃呢？你包括就其实，昨天去超市啊，然后买了一些食品，还有买了一些水果。然后水果呢，当时我就买了，就是一盒葡萄，葡萄的个儿特别特别的大个。然后我们就想，这是不是转基因的食品啊？然后以前的葡萄没有这么大个的，都是特别小粒小粒的。可能它营养过量了。超大个的。其实美国科学家评估数十年来有关基因改造作物的研究后发现，没有证据证明基因改造的食品对身体有害，但是昆虫和杂草抗药性就越来越强，可能会导致很严重的问题。是。那么其实在这样子的一个我们在吃基因的改造食物，它究竟有害还是没有害呢？我觉得吃改造基因也要看它是是什么样的，就是它的成品到最后是怎么样吧。因为有一些食物它如果没有经过改造的话，可能就是可能它的那个营养也不一样，所以还是要看那个食物是什么吧。但是之前大家都不说吗？改造基因的食物吃了，长时间吃了会得癌症的。然后现在科学家们，他们在研究是不是吃了改基因的食物真能够得癌症或得其他的病症。但是现在研究也没有研究出说你所得的疾病跟你吃到的转基因的食品有直接的一些相关性。但是没有研究出并不代表它不存在，是吗？只不过是现阶段没研究出来。可能它的关系是一层一层的吧，像是那个基因改造的问题，所以可能那个昆虫啊还是吃它。因为这里其实有显示，就是说虽然这个基因改造没有问题，但是昆虫和杂草的那个抗药性就越来越强，就可能导致严重的问题。就可能这个基因，然后可能就农作物啊、药物啊等等之类的关系，然后反而就是间接的影响人体。对，也意思就是说，这个抗除草的抗药性，假如说之前我给它实施农药了，然后实施农药它还管事儿，然后第二天呢，如果它是转基因的产品之后，再给它实施相同的农药的话，它已经不管事儿了，因为它已经实行抗药。有一些抗药性在里边了，这种抗药性的增强会对我们人体会产生怎样的一个影响吗？至今为止呢，科学家们还正在研究，还没有一个就是有个相关性存在。但是大家要警惕啊，相关性不存在，就是相关性它没有研究出来，并不代表以后研究不出来，也并不代表它真的不存在。所以我们在吃食物的时候还是需要小心的。是，就是虽然它对人体的健康可能没有什么影响，但是因为抗药物怎么样都会影响到我们的环境，可能会对空气有一些污染的，所以怎么说还是要小心在这方面的东西。对，我们要在乎我们所吃的东西，但是现在我们将要就是我们吃的东西的这个来源将要被删掉了，就是这些食谱将要被删掉了。所以就引起了我的不满意，也引起了其他过12万人的不满意。是的，就是在 BBC 网中呢，其实因为他们要节省那个资源开销，所以呢他们就他们决定了要关闭四个网站，是包括了 BBC Food News Magazine、 Newsbeat 还有 I Wonder。 那么呢 BBC 呢将会他们不会他们将会删除过万的食谱，所以导致了网民不满。但网民不满然后有什么举动吗？
能不能我们阻止 BBC 就不要这么去做呢？其实我觉得不能吧，因为就是我们这种互联网啊，或者是电视台或者是电台，你没有可能就是可以就是满足所有的人他们的需求，可能对你一个家庭主妇来说，我就是需要这些食谱啊，但是对一个单身的人来说，可能他就是觉得在外头吃就比较好了，不需要这些食谱，所以他是不可能就是可以满足所有人。如果你真的需要这一个食谱的话，你就趁它还没有被删除之前，你就先下载下来，或者是你到别地方寻找，因为不只是 BBC 网会有这些食谱的存在啊。就民以食为天嘛，他删什么都好，我干嘛就删这个食谱呢？你说是不是？食谱，他也许有他自己的一个考量了，他也许他的业绩不佳，也许做食物的本钱跟他的收视率不成正比等等的一些关系了。但是这个有人在上书了，就是120,000人要签一个联名公署，要禁止 BBC 删除这些他的食物网站。但是这个事情是商业运作哈， BBC 它也是一家公司，它是商业运作。这个商业运作呢，当时我们还提到这个网络哈，网络其实它也是部分包括百度啊这些网站，它也是商业运作。但是商业运作呢，它也带着一些公众的一些利益存在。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当中，它的商业运作和它的公众利益怎样取得一个平衡呢？还是考量我们现在网络世界这些背后大佬们的一个指挥了。可能还可以加入一些如果是要求民众可能分享食谱进来啊等等之类的吧，就加一点资金注入啊，或者是广告啊等等之类的，就让他继续运营下去。因为其实有用户就形容啊，这个行为根本就是让英国所有会下厨人都不会高兴。因为还有人就是不能负担买食谱，因为这个是免费的嘛，啊，就是一个免费的。所以然后也有人支援，就是超过98,000时间均靠 BBC 的食谱做菜，就都靠了这个网站，然后那么久，然后一直有出一个新的食谱，然后就可以让自己快乐，让身边的人快乐，然后就这样子一个快乐来源就没有了。是啊，然后他们还说我可以吃什么呢？现在我能吃什么呢？谁来解救我？那就叫他到别的网站去找吧，我相信其他网站也是会有食谱的，一个供应的哈。还是就是随着因为没钱嘛，然后没钱大家只能够什么就委屈一下自己了，找找别的师傅看有没有。然后但是你另外的一方面就是这个，其实沙特有没有钱，或者是就是美国这方面和沙特这方面最近有个新的消息，沙特呢说如果美国这方面要通过，就是参院要通过911法案，允许家属遇难者的家属要可以告沙地的话，沙地就在法院提，就法院或者是说沙地他有一个反击，就是想抛售所有的美国债券了。这是一个怎么样的一回事呢？因为现在就是对恐怖主义资助者实行法律制裁这个法案呢，获参议院的一致通过，然后下一步将交重议院审议，然后一旦成为法律呢，涉嫌在美国国土进行这个恐怖袭击的这个国家将不获主权豁免，就是美国可以对他们做出提告。所以如果这个法律一旦成立了，主要事件的这些家属就可以对沙地做出提告，然后所以沙地在就威胁，就以此来威胁会抛售这个美国证券以及资产。911恐袭过后，有受害者的亲属就说出来，就说这个沙地阿拉伯这个他是他们的财主啦，就是这些恐怖主义者的财主，那他们间接的就应该要付出一定的责任啊。那你如果是以这个主权来豁免的话，那就对他们来说也不公平，因为你这是在帮助恐怖主义。是，
所以，他如果说是，这样子的话，其实另外的美国这方面说，如果说没做亏心事，不怕鬼鬼敲门，是吗？我们就俗话是这么说了，对。说如果你没有曾经资助过 ICE 的话，那你也不怕美国的这个遇难者家属向你提告吧？但是，但上是，课这方面的，也许真的是做过亏心事，就怕鬼敲门。对，但是呢，就美国白宫的这个发言人舒默就说了，他相信呢，他有信心这个民主党同仁能推翻这个总统奥巴马的否决。但是奥巴马的那一方面的这个发言人就有表示，其实奥巴马还不会签署这项法律的。对，因为其实。如果因为这已经是干涉到其他国家的主权了，然后也会间接的就影响到他跟沙地之间的关系。毕竟他跟沙地有在努力的维持跟沙地阿拉伯的皇室的一个关系，比他们那里也是有一点石油的交易。所以如果这项法律真的通过了，纵使我们不说这个沙地阿拉伯他威胁美国会出售这个抛售这个美国证券与资产，因为其实如果他真的做出这个威胁的话，真的做出抛售的这个举动的话，其实对沙地阿拉伯来说他会比较不利。但是如果以美国之间的关系来讲的话，他美国的石油的这个import 就会受到影响，对。但是如果说美国这方面，它有还有另外让一个点让人感觉到很想不通的，就是美国奥巴马呢说极力要否决这个提案通过，也就是说不允许遇难者告沙地政府、沙地的政府。但是呢，他的参议院已经通过了911这个法案，想让遇难者来状告这个沙地，但众议院还没有通过。所以可以看到参议院里边的人差不多是民主党的人，民主党人是占大多数的。但是美国总统奥巴马他也是民主党的人，为什么民主党人不支持作为民主党的总统奥巴马呢？这也是让人很想不通的一件事情。也许奥巴马马上就要卸任了，还是怎样子的？还有一个新的美国的一个总统将要上任，这么一个转换的不同，导致了这样的一个事情的发生吧。这但是，些我相信，这些民主党党员他们承认，他们要通过这些，他们一致同意通过这个法律责任的原因，可能是出于道德考量，他们绝对是出于道德考量，这些慰问这些家属，但是以美国奥巴马的这些到他的考量呢，主要相信是在于利益和安全考量。如果真的是，因为他其实也是要注重跟其他盟友的关系，确保他如果真的是同意通过这个法律的话，那他要确保他不会跟其他盟友会有一些就是利益上的损失，或者是得罪这些盟友等等之类的问题。所以这部分考量还是就是，有待去观察。但是另外的一样子的东西就是美国大选这方面，美国大选这方面呢，川普，说最近说了一些什么样子的话呢？川普说我愿意和金正恩会谈，这个又是怎么一回事呢？美国的共和党参选人川普呢，在周二就表示他愿意和朝鲜的领导人金正恩会谈，试图呢是想要阻止平壤继续发展核武。那么在朝鲜的联合国的结团呢，那时候就针对了一些川普说的话而做出一些评论。那么就在川普在纽约接受路透社的访问时，没有透露到他跟金正恩到底在计划什么东西，但是呢，他们都相信他们会那个川普会跟金正恩见面呢，将标志着美国对朝鲜的政策会有一重大的改变。
看来川普是就在说话的时候还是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哈。然后美国之前的总统呢，也包括奥巴马，也包括其他人说，我想给金正恩会谈，肯定大家不会轻易的说出这句话来的。然后但是现在川普直截了当说，我愿意跟金正恩会谈，我们两个可以坐下来谈谈这个朝鲜核问题。然后这个川普大家也都想象得到啊，川普那个头发的造型很特别的，像金色的麦浪一样。之前有人怀疑他戴假发，对吧？然后最后他戴了个自己的真发，但是他的发前面那个发很长，然后一风一吹像麦浪一样，金色的麦浪一样。然后他如果是能够跟金正恩坐在一起会谈，还蛮有趣的。金正恩那个发型也是比较特别的。两个人还挺这个说的，应该是能够就话题问题、就发型的问题能够谈得很来吧。但是这个问题上，就是这个川普也说了，他说他要强力的对中国施压，让中国来制止朝鲜这些行为。同时呢，他认为，中国和美国相比呢，美国呢比中国的财产多多了。然后之后，一些表述，哎，这些表述从来我们没有听过，以前的这个美国总统会这么说。就是川普，他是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总统候选人吧。以这样子一个，他还说了，他就是会就是对这个，因为美国在2008年金融海啸的时候就有一个制定的这个金融监管改革，监管，然后他决定，就是他一上任呢，他就对这个改革。就是会对这个金融监管做出改革，认为有关改革可以为市场就因为这个有关改革带为市场带来非常消极的力量，所以他现在开始已经对大众不再是那种偏激性的言论，然后他也开始发表他自己的这个经济改革言论了，对不对？对，对。是，对，我们谈完美国这方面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澳洲这个难民方面的事情。对，这个澳洲难民嘛，这个澳洲移民部长达顿就表示了，澳洲接受难民不是是让不识字而且不会算数的人申请福利，或让他们抢走本国人的工作，其仇外言论就惹来各界这个讨伐，就说你怎么可以这么说话？作为一个部长，因为这个达顿呢就告诉这个天空新闻网，告诉说。许多人不会算数，或者是连自己的母语都不认识，更何况是英文，这对他们来讲会有难度。许多人会没有工作，会因为排队申请失业补助或联邦医疗保险等等而受苦，那么做的成本非常的高昂，没有必要美化。曾经任移民部长的劳工党议员这个鲍恩批评达顿说，这些年来澳洲因为移民的贡献受益良多，澳洲有数十万努力工作的难民，那他们教育自己的孩子，他们教育自己和教育自己的孩子。听到部长这样讲，他们会觉得就是怎么会有部长会这么说话呢？然后老实说会很让人歧视。绿党移民事务发言人汉森杨更是直接就。直指这个外交部部长说，这些言论恶毒又让人作呕，只是让人看透自由党现在对我国寻求的保护者的这个思维。其实难民呢，难民很多人可能给人感觉就是没有受过教育啊，还是等等的之类。可是我相信他们是有他们的自己的知识跟文化的。身为而且澳洲，我相信它是一个非常有人权的一个国家吧，就蛮注重人权，因为他们也是就不支持这个死刑嘛，等等的，就可以看得出澳洲是一个非常注重人权，然后也非常有爱心，因为其实澳洲是很保护动物的一个国家，在是非常文明的嘛。那么一个部长以一个这样的形式来批判这些难民的话，已经存在着最基本的这个人道已经是没有了，可以看得出来，对我来说，他已经最基本的这个人权，他已经是。没有了，然后你对已经是仇外，然后你也本身自己说话也没有经过一个考量。我觉得针对难民这个问题呢，针对难民这个问题，与其你去批评这些外来者，或者是这些以
就说他们，以及你去批评这些外来的，不如可能你以另外一个方式来说，就是以自己国家作为一个考量，主要还是你可能就随便说哦，担心社会秩序啊等等的，可能更让人可以接受。嗯，至于这些难民呢，他们对我相信对一个国家贡献，就如好像外劳在马来西亚的这个价值存在。他们做的这些澳洲人不想做，就不愿意去做的一些工作，他们帮助澳洲的经济做出一些贡献，做出一些发展，做出一些贡献。然后你现在以一个不会算数、不会说就是连自己的母语都不懂的这些言论来进行批评。我觉得不太对呀、啊，所以我觉得怎么说都还是要尊重别人的、啊，因为昨天我们就有谈到一个是那个1欧元请难民的，不是？所以可能我觉得他应该就是要尊重一下，就是给一个机会他们去学习，去融入这个社会，这样至少他可能还会得到别人的支持，而不会像现在这样，就是大部分的人都不会去支持他，反而会觉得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部长。嗯哼，是，确确实实也是这样的一种考量。另外的一种，假如说我们从另外的一个角度上去考量，就是一个政治关系上的考量，就是这个澳洲部长说的这句话不识字，而且不会算数，这句话是不是真话？是不是难民有？我相信也有部分难民，因为叙利亚难民他有部分是中产阶级嘛，中产阶级他都会受过良好教育的人，然后他们应该各方面的层次和水平还都是很高的。但是我们综合起来，也许这个澳洲部长所见过的大部分的难民，好像都不是怎么太识字，也不会怎么太算数，太会算数学。会不会有这样的，他说的这句话是不是一个真实的一个反应，还是他有意的在污蔑难民，他就不会算数，他就不会识字。他甚至说难民连自己的母语都不认识、嗯、我觉得一个人如果你连自己的母语都不认识那你认识什么呢？是对不对？不可以这样子讲啊，就可能他们有一些早期的人，可能他们真的是不懂得怎么样，不懂得怎么说自己的母语，或者是不识字，但是在后期的应该都会有受过一些的教育吧。嗯，就是不可以说是所有的难民都不会，但可能有一部分的难民是会的。嗯，所以他不能够就是一巴掌就把整条船都已经打翻了。嗯，那算数不会的话，那简单的一加一，二加二，两块加两块啊，总共4块钱总该会了吧？就算你不会，现在我们有计算机啊。所以无论他这样的一个说法，他应该不要把话说得太满，对吗？然后要说部分的难民，不是全部的难民，他有些是不识字的，有些不会算数的。我相信他也有一些难民，也是有一部分的就不会。就是自己的母语的，因为我们想当然每个人都会自己的母语，但有些部分像印度尼西亚哈、啊，印度尼西亚它有一万多个岛屿，这个岛屿上都住着不同的原住民，而且他们说的方言和话语都是不一致的。我们现在所知的印度尼西亚所说的官方语言是印尼语，也就和马来语差不多的那种语言叫做印尼语，也就爪哇语吧。然后这样，但是他们在原始部落的原住民，他们所说的语言是他们自己的母语。所以如果说是一般的这个就是受过教育的这个印度尼西亚人，他从雅加达假如说受过教育了，慢慢就会把自己的母语给淡忘了。我们在另外的一个说法，就是有部分的其实印尼华人呢，他们也不会说华文，他们只会说印尼文，也许对于他们的母语就是印尼文而不是华文。对，所以说也许他的意思还有不同的一个意思的考量了。这句话说的有点太满，太满就会引起争论，不同政党的一个说法了。